越来越多商办豪宅大楼、物业管理公司、公家机关都开始采购不锈钢防风拒马。除了重量高达15公斤，业界最重外，整体不锈钢材质让产品的使用寿命更是比传统的烤漆拒马高上好几倍。而防风型设计再也不怕倾倒造成的磨损，而且整体设计造型更是比传统拒马更显得大气大方。目前更有专业美编帮您排版，只要将您的图文 LOGO 给我们都能与您一起打造专属的停车拒马窝。欢迎各大店老板、商办大楼、豪宅、物业管理公司洽谈合作。